人间其实无色，一笑倾城不敢。是属于换了魂魄，傲娇天真有恋。都说独占世间宠，世间哪有清欢啊？手一翻胭脂乱，马蹄之下百花残。戴王冠披锁链，眉眼用婉用冷言。笑颜只在脸上上，飘啊飘，勇敢去乱世飘。笑啊笑，真实的苦与笑。妙观个出镜妙不妙？笑颜只在脸上上，飘啊飘，勇敢去乱世飘。笑啊笑，真实的苦与笑。妙观个出镜妙不妙？活出自己就好。这傻子不会这样绝食吧？夫人今日怎么有空驾临？没事我就不能来了吗？能来能来，是小人不会说话，胡言乱语，还请夫人千万不要动气。凤瑶这2日怎么样？凤阳娘子除了食欲不佳以外，倒也没有什么其他异常。凤瑶每日被关在这里，除了吃睡，什么事情都做不了。既然她现在连饭都不肯吃了，为何不来禀告我？如果她真出了什么事，你们担得起吗？是小人的错。还不开门让我进去？是。凤瑶，凤瑶，你是真的不愿意再见我了吗？凤瑶，你就那么恨我吗？我知道，我跟万家贵暗中来往，还一直拖拖拉拉没告诉你，把你一直蒙在鼓里，是我的错。还有这次拜堂，我当众揭穿你，让你难堪，还让你从将军夫人变成了俘虏。我宁愿当俘虏。我也不愿意嫁给星辰的那个逆贼。你终于愿意跟我说话了吗？你别过来！你与万家贵是何时认识的？是在荆州城战乱的时候，我偷偷救了他。我与他认识，远早于你们相见。横插一脚，破坏姻缘的人是我。可是你们自小也定下了亲事。他一心一意的想要退婚，是为了你吧？将军，小吴，这几天我忙于兵器的铸造，这里辛苦你了。看门这种事情，可以交给他们下面的人，你不用自己看。大将军，莫喜夫人古灵精怪，主意颇多，我就怕这些侍卫们很轻易就被她给骗过了。一个手无寸铁的弱女子，怎么就被你说成是混世魔王了？她若真是一般的弱女子，您就不必这么警惕小心了吧？什么人？让他走吧。唉，那个是夫人房内的侍女秋芬，她常常会来这里转，属下怀疑她好像是来看我的。看你？怎么？一个小侍女看上你了？将军您别误会，
属下只是怕莫喜夫人又在耍什么新花样，可是眼下又毫无证据，所以就只能任由他来来去去的。他又要给我搞出什么事情来？他为了你，退婚倒是退得利索，可不成想，你为了保护我，竟然伪造出了一份遗书，还将自己的定情信物都搭上。我何德何能让你为我做这些？我欠你的，我这辈子怎么还？我不需要你还，我只要你好好活着。可是我在意。我一想到我现在能好好的活着，都是你用自己美好的姻缘换来的，我就觉得心如刀割，我全身就像被针刺了一般。所谓大恩成仇，可能便是如此吧。那你恨我吗？我恨你什么都不说，我恨你把我瞒得像个傻子一般。一开始我得知万家贵的死讯，便觉得人死如灯灭，所以为了救你，才编了那些谎言。可我没想到他居然还活着，是我谎话编的太多，最后圆不过来了。我能苟活于此，都是托了你的福。夫人可在里面？在。那个陈文德，应该也是对你有意的吧？一个男子若是对这个女子无意，怎会容忍她大闹自己的喜堂？他当时便决定娶你，想必是心中有你。风瑶，你一早不是也说了吗？那陈文德是朝廷的叛军，而且我跟他还不算真正的夫妻。你是说，你跟他还没有夫妻之实？嗯。不行，太好了！万家贵，朝廷的军马应该会来救我们的，你跟他还有机会重续前缘。那你怎么办？我能好好活着，都是因为你。若不是你救我，我早就嫁给吴相那痴呆儿子，苟活于世了。你如果不替我代嫁陈文德，我也为了守节已经自尽了。我这条命都是你给的，我会有什么怨言啊？但是你跟万家贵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，你们还拍过堂。但是他心中的人是你，我也能看得出来，你心里也有万家贵。那陈文德根本就不是你的良配，你千万不要被他的花言巧语所迷惑了。他现在对你好，是因为贪图你的美色，对你百依百顺。但是将来呢？他毕竟是朝廷的叛贼，你要跟他亡命天涯吗？早知道就不留着这个白凤瑶了。莫喜，你答应我，你一定要答应我，不要贪图他任何的小恩小惠，我们还要想办法逃走呢。这正是我要跟你说的。真的？要不输的小白眼狼。莫喜，如果我也愿意一直对你好，不让任何一个人欺负你，你会不会记得我这份好？愿意留在我身边？
跟你姐姐聊完知青话了？你一直这么关着凤瑶，对你来说也没用啊。怎么想我把她放出来？你会答应？你若是真心的，只是想把她送出去，我会设法办到。如果你存有别的心思，你知道我的手段。你的手段我领教太多了，怎么会忘了？你们都小心点儿，这些书和书柜都上年岁了，弄坏了就不好了。你们这是来找我们家夫人的？难不成是来找你们家将军的吗？这些都是夫人要的。沈山上，别来无恙啊！陈将军好，好久不见。这是夫人要的一些书。书。嗯。我家夫人爱看书。哎呀，我怎么不知道啊？哎呀，这大费周章的运来，莫非是准备劈了给莫喜烤鸡的时候当柴火用？您又说笑了，我想应该是给凤瑶小娘子的吧。啊，猜到了。去吧。啊，走吧。你们都小心一点儿。哎，慢点，慢点啊！慢点，小心一点儿，这些都是很珍贵的书籍。放着吧。慢点，慢点。多谢莫姐姐了。姐妹之间何言谢呢？你们先去隔壁喝茶吧，我跟莫姐姐还有话要说。是是。辛苦你们了。这一套是佛经，世上也没几套了。这套是文选，你姐姐最喜欢的。之前走水啊，差点都烧了。这是为了防山贼而造，勉强可以藏2个人。我还给你带了《伽蓝录》，里面有很多有趣的小故事，有时间啊，让你姐姐说给你听。多谢莫姐姐了。凤瑶呢？待会儿带你去见她。好。山长，您为什么要帮这个白墨喜啊？他牵扯着陈文德和万家贵，要是一不小心会引火烧身的。我帮他有2个原因，一是报恩，2是拉拢。我不懂。你不需要懂。有了依靠，乱世中的女学才能生存。将军，照事先的安排，我们只能在庆州城里待5日，多了怕有危险。眼下已经是第3日了，北朔军的情况也打探得差不多了，
若是莫喜娘子那边再没有消息，不如我们暂且撤离。再等等。若是让陈贼察觉，不但你有危险，就连城外的大军也是群龙无首，一击即溃啊！立春来了，有莫喜的消息了。刺杀莫喜，据说是要挑拨您和陈文德死战。无耻！朝廷政治多事之秋，这些刺史不说为国家效力，竟想着让朝廷跟陈文德拼个你死我活，他们渔翁得利。莫喜的计划虽有可行之处，但终究还是太冒险了。娘子说了，他一日逃不出去，您便要在此地多等一日，您才是当真的身处险境。好，我会按照约定的时间接他们。都说陈文德是个十恶不赦的叛贼，但我近日在沁州城所见所闻，却发现他军令严明，爱民如子，这才让沁州恢复如此迅速。他的某些行事作风，还真是让我出乎意料。刚才乐什么乐呀？是有什么好事啊？能有什么好事啊？莫姐姐给我送来了一柜子书，我又顺便跟她叙了叙旧。怎么突然喜欢上看书了？你们主仆俩真是一个德行，狗嘴吐不出象牙，说话都那么难听。你说小五啊，他说什么了？他说我居然也看起书来了，怎么了？我就不能看书了？你的正头娘子就必须是个无知的蠢妇呗？那么看不上我，为何不娶凤瑶呢？生气了？哎，我不过是说了一句，你看看你气性多大。我要喜欢才女，那前几年就娶了，何必等到现在呀？不过呢，事出反常必有妖，突然喜欢看书了，一定是在打什么歪主意。反正说来说去，我就是不配看书呗。难得一回，还总把我往坏处想。我早就发现了，你说假话的时候，眼睛喜欢往左上角瞟。不过你说假话已经很厉害了，假以时日，一定炉火纯青。说吧，把沈山长请来是打什么歪主意啊？我怎么了？还不是为了凤瑶，我怕她想不开，她做出什么傻事来，我也不敢去见她。我去见她，她只会徒增悲伤。她是个书呆子，给她看些书，或许能让她心情好一些。这桩亲事终究让我们之间多了些隔阂，很多事情我都不知该怎么开口。
对你还是挺有情义的，老想劝你逃走。他是个死脑筋，他认定你是乱臣贼子，肯定会劝我逃走啊。那我就不应该让你跟他来往。但我并没有这么做。我让你不跟他来往，你肯定跟我哭闹。莫西，你一定要记住我的这份信任。好木头啊，有些年岁了，不愧是百年女学，有根基的。这么小的地方怎么藏2个人啊？当然能啦。看，你也别担心。这书柜以前是防贼用的，我们藏进去不会被人发现的。到时候莫姐姐带着贵司离开，我们就彻底自由了。都是我连累了你。这时候说这话就没意思了吧？你别自责了，我们是万家贵宅中的家眷，陈文德不会放过我们的。不论是你还是我，难道还能逃得掉吗？你说的对，但愿我们都能平安离开此地。这出戏能否成功，还是要看你。我？等等，这里面装的什么？这位小哥，你也看见了，这里边装的都是些夫人和后宅的侍女们做的针线活，我们七巧节上用的。而且，这里边都是一些女人用的肚兜啊、手帕什么的。你这么用手捏来捏去，不太好吧？这些不是供奉到神灵那儿的吗？怎么给退回来了？夫人，这些已经在巧娘娘的神位前供奉过了。那七巧的结果呢？我们呀，先将绣品放在巧娘娘的神像前，之后把绣针放到水里，大多很快就沉下去了。只有1根针在水面上荡漾出各种的花样。谁的？是扶摇娘子的。真厉害，果然还是凤瑶的绣工最好。不过啊，娘娘庙的看针人说了，夫人您的那根针一直在水面上飘着，是最后一个沉下去的。这说明夫人您福寿绵长，运道在后面呢。真的假的？我可没听过这种说法，你是在恭维我呢吧？夫人千真万确，周围的夫人们都看见了，都说啊您是有福之人呐。啊，有没有福我倒是不知道，眼下麻烦事儿是挺多的。那奴婢先退下来，夫人您早些休息。嗯。
是万家贵的自己。还没睡呢？没有啊，你也没睡呢。你怎么看上去很紧张啊？我没有啊。这是什么？哦，就是一些乞巧节用的东西。我猜乞巧节，你应该不是最后一名。你若是垫底，你这么争强好胜的，早就把这些东西全扔了。你过来做什么？不会是特意来嘲笑我的吧？我给你带了样东西。啊，这是什么？乞巧节的时候，女子都会祈求上天赐予好手艺，而他们的父母会在佛前祈求平安符，保佑他们的平安。这本来是你阿娘应该做的事情，我在庙里看见了，顺手就给你带回来了。莫喜，跪下。请保佑我们家莫喜能平平安安的，这辈子无灾无难。将来再找个如意郎君。莫喜，像娘这样，你看着。莫喜，你猜这是什么？嗯，这叫护身符。来，阿娘给你戴上，它会保佑我们家莫喜啊，这辈子平平安安，无灾无难的。将来再找个如意郎君。走。阿娘带你买糖吃。你是特地去求的？那倒不是，我就是去那个寺庙闲逛，闲逛。好了。你早点休息吧，我也回去歇歇了。莫喜，跟着我吧，不要再惦记别人了。
莫喜是我的。莫西，确定要这么做？100步都走了99步了，还能后悔吗？好，那我们一起。凤瑶娘子最近胃口可好？好些了，今早吃的还挺香。天天被关在这儿，你让我看这些书又有什么用？只会让我更心烦。凤瑶，你冷静一点。不只是这些书，我连你也不想看见。哎，凤瑶，主人家的事，现在进去不也是自讨没趣？再等等吧。赶紧把书柜搬到我那儿去。还有，凤瑶心情不好，先睡下了，你们可别去吵醒她。是。还不赶紧找人去把书柜搬出来？走。轻着点儿，别把他吵醒了。万一醒了发起脾气，你们怎么办是好？石强，来。慢点，轻点，轻点。约定的时辰快到了。这柜子原本是送给凤瑶娘子的，没想到反而惹了口角，夫人也不愿意再见到她了，便送回女学去吧。是，立春姐姐。哎，不过这箱子挺贵重的，我们今日便把它送去。你们去找辆马车去，轻手轻脚些，莫给它碰坏了。那是一定。这夫人怎么不在啊？她不发话，我们也不。夫人烦闷，出去散心去了。今天这儿都交由我了，怎么，我还使唤不动你了？立春姐姐莫要生气，我们跟你走一趟便是。是。来，带我搭把手。来，这还差不多。轻着点啊！额娘，来。哎，什么声响啊？肯定是你们刚才一不小心碰到这个书柜了，弄里面书七扭八歪的，这里边可都是古籍，万一碰坏了，你们怎么跟女学交代？啊？是，大家都轻点啊！好，轻点，小心点啊！来，1、2、3，起！轻着点，千万别碰坏了啊！这里面都是书，慢点，小心，看路啊！来，慢点啊！慢点，注意台阶，慢点，来，注意台阶啊！慢点，来。这是什么？啊，这便是先前女学送过来的书柜，原是我们家夫人送给凤瑶娘子的，没想到她非但不喜欢，还大发脾气呢。这不，我们夫人现在不想看见了，让我们给送回去呢。把柜子打开。小五哥，之前不是都查过了吗？还用查什么呀？快点！来吧，快点！来，小香，
嗯，快！小心点，小心点，小心点。走，慢点。等一下，又怎么了呀？这书柜的重量不轻，我倒知道，可也没必要这么多人抬吧？竟然还这般吃力的模样。那是因为啊，我们家夫人把万家剩下的那些古籍都装进去了，要送给女婿，自然变重了些。那也没有这么多人抬还这般吃力的道理。不必多说，把书柜放下，我要好好检查。这，放下。放，小夏。哎，你这是要干什么呀？哎，神妖火箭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小五哥，不好了！附近2座大营都被神妖火箭攻击，将军是在西界那座。你说什么？走，好。还愣着干嘛？赶紧走啊！可是，外面有爆炸声。我们要去的是城南女学，那里很安全的。快走，赶紧走。走，赶紧。快点，慢，跟上。似乎陈文德的几座大营都在受到神鸦火箭的攻击。没有我的将令，任何人不得使用神鸦火箭。究竟是谁敢抗力不遵？先不管这些了，救人要紧。莫喜聪明伶俐，李川也很能干，他们定会设法逃离。但如今城中乱作一团，他们难免有危险。我们去接应一下。慢点，马上到了。注意脚下。下台阶注意着点啊！你们怎么回事？这么点小事都办不好？这柜子可是古物，这是损坏了，把你们卖了都赔不起。额头流血了，我没事儿。赶紧抬起来，小心着点。马车就在那儿，快抬起来，小心着点。后面的人也是啊，小心啊！慢点。罢了，你们既然害怕就先走吧，我一个人送过去就可以了。走。那管家会不会责怪我们？不管你们的事，到了自会有人来搬的。走吧。走吧。你们怎么样啊？我没事儿，但是莫喜的额头流血了。没事儿，等到地方就安全了。要不我还是先放你们出来吧。你别乱动，撑到地方再说。大营那边真的炸了。不管怎么样，先到西城门再说。好。将军，你没事吧？让你看家吗？可是大营这边说遭袭，我担心你。哎，这点小打小闹算什么？是将军府的方向。走，夫人还在那儿。不用担心，夫人比你聪明。不出我所料的话，她现在应该不在家里。怎么了？
我只是觉得，经历了这么多事情，你好像长大了不少。你现在思虑周全，也懂得些人情世故了。你先前总是天不怕地不怕的，总是要替你操心，这样也好。我总不能替你操心一辈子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说这个？我们现在在逃亡的路上呢。等顺利逃出去再说吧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一身雪，而你却恰好有春风一碰，惹得那桃花开得汹涌。当我一入夜，而你却恰好提着灯，一愣，我们住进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苦酒也变得甜。若真情流入人间，陪你疯癫，与两人共痴狂。看不惯又何妨，愿化作一碗汤，能明辨的白霜。携手踏遍万里浪，余生里不许你孤芳自赏。愿化作一缕沙，好不了让人难忘，红豆陌生岁月上，余生无恙。当我一入夜，而你却恰好提着灯，一愣，我们住进了那彼此的瞳孔。我心有灵犀，苦酒也变得甜。若真情流入人间，陪你疯癫，与两人共痴狂。看不惯又何妨，愿化作一碗汤，能明辨的白霜。携手踏遍万里浪，余生里不许你孤芳自赏。愿化作一缕沙，好不了让人难忘。红豆陌生岁月香，余生无恙。